少人喜意法国文化，向往法式风情，享受那种优雅、简约和时尚感。其实想被法式风情包围，又使乜寻寻觅觅啊？简单至品尝法式美食，城中就有各式各样嘅法国餐厅。而想深入咁感受法国文化同艺术咧，就千祈唔可以错过一年一度嘅亚洲艺文界盛事 French May 法国五月艺术节啦。今年的活动继续涵盖摄影、音乐、戏剧、电影、舞蹈，还有美酒佳肴等等。艺术节今年首度同 M 家合作，名为黑白摄影叙事的展览，会展出200多幅法国国家图书馆首次大规模在亚洲公开展出的摄影藏品。法国当代杂技团 XY 剧团的 Mobius in May 五月中，大家就可以在大馆检阅广场免费欣赏。中意爵士乐的朋友就要留意了，今年有来自法国的 Tilly Meyer 连同几位音乐人会在香港大会堂演出两场的爵士音乐会。剧场方面，为期两年的广法剧场交流计划《让镜子说》来到最后阶段了，其中向西法兰港借居港法国人的试点重新审视香港，有齐视听享受了，又点少得满足一下我们的味蕾呢？今年的美食会以南法的欧西坦尼大区为主题，给大家透过美酒佳肴体验一下法国的风情和文化。法国五月艺术节踏入第31年，他们说不只想为大众提供视听娱乐，亦都希望肩负艺术教育的社会责任，希望公众都可以感受到艺术带来的喜悦。